家人们好，今天演唱一首《愚公移山》，为上海抗疫加油。听起来是凄婉，讲起来是笑谈。任凭那扁担把鸡背压弯，任凭那脚板把木屐磨穿。面对着万物与太寒，凭的是一身肝胆。想起来不是那凄婉，唱起来不是笑谈。望望头上天外天，走走脚下一马平川。面对着满堂儿孙，了却了心中祈愿。望望头上天外天，走走脚下一马平川。无路难呀，开路更难，所以后来人为你感叹。朋友们，我们中国不仅有愚公移山，还有精卫填海、女娲补天、大禹治水，让我们众志成城，团结一心，为上海加油，战胜疫情，我们一定会迎来一个美好的明天。